是，我会记啊。就等你好，会安怎呀？太平路迄工具你哪煞着哦？太平路工具要甩哪啊？是顶街你去迄个大新街迄个，你敢知？太平路甩地新街哦，安尼好，安尼好。就等，安尼麻烦一下，你太平路工地主任电话给我一下好无？喂，阿囝啊，喂，听到无？喂。那么根据我们的报告上面显示，您当时是有使用手机讲手机的状况，那可以根据这一点再为我们补充说明。哎，你好，什么事吗？我是王一晨的爸爸，这边请。谢谢。怎么会这样？为什么会发生这种事？你到底是怎么开车的？请你冷静。说呀！检察官，请从重量刑。他开车竟然讲手机，撞死了我儿子，请一定要重判。对不起，我知道我错了，请你原谅我。我一定尽我最大的努力来做弥补。对不起，对不起。被告还有告诉人双方，我仔细看了一下本件案情，我建议你们可以参与本署所推动的修复式司法制度，让具有法律、心理、智商辅导和社会工作等相关背景的专业修复者与陪伴者来协助各位修复彼此的关系。最重要的前提是需要你们双方当事人自愿参与，了解吗？我干嘛要参加？我恨不得他马上被判刑。这个制度不会影响到日后起诉或审判的结果，因为过失致死罪是公诉罪，诉讼只会让被告去坐牢，或者是缴纳易科罚金。对你们来说，你们心中的不满依然存在，金钱赔偿部分还必须要向地方法院提起民事诉讼，会耗费你们很多的时间。但借由修复式司法这个管道，可以让你们听听被告的想法，让我们大家一起来讨论最好的解决方法。而且依被告所说的，他也很有诚意要弥补所犯的过错，或许可以考虑看看。而且如果双方修复不成，也不会影响到我们日后的侦查结果。如果可以修复成功，告诉人这边也愿意原谅被告，被告也没有前科，犯后态度良好的话，也能够给被告一个自新的机会。请问我这样说明了解吗？对不起，请给我个机会，拜托了。喂，您好，请问是王太太吗？我是台中地检署修复式司法的陪伴者吴桂明，请问是否有收到地检署修复式司法的公文呢？耶，真的好棒哦，这次最快乐。要跟您约个时间，进一步说明细节与进行的方式。王先生、王太太，修复式司法最重要的是双方都有意愿参与。如果有一方不愿意，就不会启动修复的程序。有什么想法，也可以在会谈上提出来沟通。希望透过自我的面对，帮助走出事件的伤痛。为什么还要去面对他？我没有办法，我没有办法。一个孩子辛辛苦苦的养大，叫我们怎么承受？好，我就看他怎么给个交代。喂，您
是陈先生吗？我是台中地检署修复式司法的陪伴者，请问是否有收到地检署修复式司法的公文呢？要根据这个时间进一步说明细节与进行的方式。陈先生，希望你利用这个机会，好好与受害者的家属对谈，我们会帮助双方找到解决的办法。我知道说再多都没有用，但是我真的很希望能做一些弥补。我想确认的是，你是否愿意参加修复会议，和对方当事人面对面表达自己的感受与想法呢？大家好，我是今天修复会议的促进者林坤贤。出席今天会议有王先生、王太太，还有陈先生、陈先生的支持者林先生，当然还有我们的陪伴者吴老师。谢谢大家的参与，这是一件不容易的事情。由于大家的参与，才使得我们能够共同面对处理103年1月份的车祸事故。同时，我们也希望借由这样的平台，能够修补这个事件可能带来的伤害。这里必须让大家知道，我们将集中在陈先生对这个事情的态度及如何影响到其他的人。我们希望可以在会议中找到积极正向的修补方法，希望大家可以了解。陈先生对于事故发生的责任竟然已经承认了，是不是请你描述一下事情发生的经过，还有当时的想法？那时候因为临时有急事要联络，我想说小巷子里面没有什么车，顺手把电话接起来，没想到就……那事情到现在，你又有什么想法？真的很对不起，都是我的疏忽造成，我不应该开车的时候……对不起有什么用？我们家厂家救得回来吗？王先生，对不起啦，我因为要兼很多份工作才能养家，才会想说开车的时候顺便联络事情。现在我真的很后悔，后悔为什么开车的时候不专心。刚刚从王先生的反应，你是不是认知你的行为影响了哪些人，造成了什么影响？我一样也有小孩，我知道他们心里面的感受，我到现在一直还没有办法原谅我自己，对不起。陈先生已经表达他的想法，让我们情绪缓和一下。王先生，现在我想问你，这个事情发生时，你当下你的想法，你心里最难过的是什么？你知道我上班的时候接到电话，我心里有多害怕吗？我太太她有多么惊恐，一个孩子好好的救。你明知道开车不能分心，为什么还发生这种事？那你现在又有什么想法跟感受呢？没有办法再好好的工作，根本就不可能回到原来的生活了。那请问陈先生，那你还有什么话想要表达？我一定会尽我最大的努力来做补偿，请给我一个机会，我会负起责任。拜托你们，拜托你们。这一次会议已经了解大家的想法，希望可以经由这个平台，能够让大家有一个共同的共识。那请问王太太，有没有什么想要补充的？我知道你也有小孩，我相信你能够体会我们现在的心情。我也知道你有苦衷，
可是我没有办法说服我自己原谅你。我只请求，不要再让这种遗憾发生。是，对不起，一定不会再发生了。对不起。王太太、王先生，请你们给他一个机会。他确实很努力在工作，他不是故意造成这样的结果的，真的很抱歉。谢谢两方的发言。透过修复式司法的对话，我们希望有助于大家了解事实的真相，减少认知的差异，同时经由内心话的表达，也希望有助于感情的修复。那么，如果各位还需要其他社会资源，不管是心理咨商、医疗、法律等等，我们都会尽量给予协助。那么，感谢大家的参与，今天的会议就到此结束。本检察官将参考修复出境者所提供的报告来结案。那请问告诉人跟被告有没有什么意见？感谢你们愿意给我一个忏悔、自新及弥补的机会，真的非常感激。如果有其他需要本人帮忙的地方，都请务必开口。修复式司法就是让司法事件最直接的关系人，像是加害者、被害者、双方家属以及关系人，提供谈论这个事件并表达感受的对话平台。也就是说，处理司法案件不应只关注在如何惩罚及报复，而是在司法案件发生后，协助当事人抚平创伤，复原破裂关系，并且提供尊重，寻求真相，以实现司法正义的精神。修复式司法于侦查、审判、执行、保护管束、更生保护等阶段皆可运用。修复式司法并非一定能圆满成功，但核心价值是希望促进所有利害当事人的真诚沟通，减少双方紧张关系，并导引出自我情感复原的力量，让加害人愿意承担责任，以修复因犯罪行为造成彼此的伤害和裂痕，减少将来再犯罪或续起争端的可能。